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 我 Stan. 之前在韩国引起抄袭韩剧 Kimmel XXX 争议的中国电视剧《去有风的地方》，因为被选为第十八届首尔电视剧奖获奖作品而引起了韩网的不满。 9月6号 首尔电视剧奖宣布了确定获奖的作品，其中有伊三恩表东三无缘无、切尔金芒尼亚的、特克洛里等电视剧，以及中国电视剧《去有风的地方》。《去有风的地方》是由中国演员刘亦菲、李现主演，讲述一个女生因为闺蜜去世，生活跟工作陷入低谷，独自一个人前往大理云苗村休息调整。在那里，她认识了辞去高薪工作、回乡创业的当地人谢之遥。透过遇到各种人跟各种经历，找到内心平静的故事。 然而，该作品在公开后就被韩国网友们指责故事从女主透过拖鞋与男主相遇开始。男主是热心解决村里所有事情的人，男主曾在投资公司工作，但回到家乡创业。男主与爷爷奶奶的关系以及类似的设计布景等，包括角色设定、故事情节、作品背景、演员服装等方面，都与 超袭争议，首尔电视剧奖委员会表示，我们知道之前有过抄袭的指责存在，但两部作品之间没有正式的法律争端，或者制作公司之间的冲突等特殊问题。如果抄袭争议在未来演变为法律问题，我们将采取适当的措施，并强调现阶段《去有风的地方》获奖没有什么问题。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反应。主办方疯子们真的要被骂，我本来也是很有趣的看了那部剧，但是这都是抄袭后就觉得很失望。电视剧是很有趣，偏偏要在韩国再以首尔为名的电视剧颁奖典礼颁发奖项给那种剧吗？真的很傻眼。但是也有这样的反应，就像举办方说的一样，当时虽然有过争议，但是制作公司之间没有纠纷，法律上也没有问题，所以就没什么关系，不是吗？ 对于部分韩国网友们不满中剧《去有风的地方》在首尔获奖，大家觉得怎么样呢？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妖怪键盘的男友》。 아 미쳤나? 아 미쳤냐고. 啊，可可可，在脏话里能感觉到真心，可可骂得很逼真，但是这程度的话，女生算是很善良的吧？那个不是一般的笑声，是太傻眼了，所以才会发出的笑声。如果是我这样了的话，应该。